是让身体喂，你没事吧？哥，你别动我，我要给他打电话让他来接我。喝多了，回家。喂，你来接我们回家吧。别闹了。你知道吗？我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决定，就是跟你在一起。你别傻了，他不爱你了。你别碰我。我们结婚吧。喝醉了就早点回家。我怀孕了，你们俩马上就要结婚了。然后缓缓的、轻轻的、美丽的洒在地上。有些话，我是真的爱你，我也没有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。就拿着你所有的真心换你找你的新娘吧！我告诉你，你让我